美国的总统川普所推出的大而美的法案，当地时间7月7日，伫参议院已经过关，即摆要送众议院来表决。民主党讲一定会动用所有的定数，全力阻挡这个法案来过关。另外这边，川普甲马斯克的喙烂战又搁开始咯，两个人是互相来放刁呛声。 Senate being evenly divided, the Vice President votes in the affirmative. The bill as amended is passed. 美国总统川普的第2美税改法案，伫咧副总统范斯投下赞成票了后，伫咧参议院以50比50顺利通过。川普嘛真紧普文庆祝，讲这项法案上正面的就是会当享受减税，阁有加薪水的美国人。 不过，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无安尼认为，嘛未通过法案的共和党人唔知见效，佮明显是低头。结果，川普暗算当作无看到、无听到，考虑将南非裔的马斯克豁出去美国。佮讲，既然马斯克烦恼法案增加国库支出，和马斯克公司的补助金都省落来。 Doge is the monster that might have to go back and eat Elon. Wouldn't that be terrible? He gets a lot of subsidies, Peter. But Elon's very upset that the EV mandate is going to be terminated. And you know what? When you look at it, not everybody wants an electric car. 川普因为第2美法案和马斯克变面变翻收人，佮未记得家己买过特斯拉。马斯克无能人真紧就伫咧这段访问影片下骹留话讲，伊唔惊甲代志舞大，只是伫咧吞论。法案伫咧参议院过关了后，即马会送回众议院表决批准。川普想要拼伫咧7月7日国庆日前签署立法。民主党的人讲会全力阻挡，有的共和党的人烦恼第2美法案。 通过会爆炸性成长的，唔是美国经济，是美国的国际。Hello， 我是林纯佩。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或是体坛动态吗？赶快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